我跟你这样，我就是爱你啊！来，我刚刚从路口转出来，一直给我按喇叭，我就不爽。我下车，你按我喇叭干嘛？他说你挡住我的路。我说这路你家的哟。我打方向灯。他说他直行车，然后骂我白痴，我就很不爽。所以你骂看看，你跟我道歉。某某现在故意在撞，一直在撞，故意撞，以为是车祸，结果是故意撞。先录。刚才是莫为端。来，有。先录。对我係啊。係跟他熟悉。刚才是莫为端。有。我们有在录了。对，他动手至少3次哦，还好有你，真的太感谢。那遇到疯子，我刚刚从路口转出来，一直给我按喇叭，我就不爽。我下车，你按我喇叭干嘛？他说你挡住我的路。我说这路你家的哟。我打方向灯。他说他直行车，然后骂我白痴，我就很不爽。所以你骂看看，你跟我道歉。所以你是遇到我就一路追他，追到这边，然后我就挡住，换我挡他，又给我按喇叭，我就不爽。警方也通知双方当事人到案说明并依刑法的公然侮辱、强制以及毁损、伤害及恐吓等罪侦办。警方在此呼吁民众发生行车纠纷务必保持理性，切勿不当谩骂，以免处罚。